刚的这顺吼，大家为着咱的市政，咱地方的需求，大家拢真用心伫咧积极积文争取建设。啊，本身吼，即马第一个吼，要来请示着咱教育局吼陈局长，请问陈局长，你来到这个局长的位置多久了？将近一年半。一年半啊？是。哦，好，你请坐哈。谢谢，市长。也非常感谢咱对地方的支持，因为我会记得在咱第一次会，咱第一届的定期大会在第六次本身有提出，咱还没合并的进程，咱的仁德乡的这个幼儿园是在仁德区的囡仔来读，合并了后整个拢会当来，只要着阮仁德这个囡仔，所以在第一届本身就来争取。提案会当将咱德南国小无用只个下教室来改争取这个托儿所。那么一淡半以前，咱陈局长去到我遐拜访的时阵，我第一件代志就甲陈局长讲一件事，所以嘛就感谢陈局长吼、有听本色的建议，所以终于咱伫今年度。咱已经同意咱德南国小来设立两班的幼儿园，两班的幼儿园。嘛，感谢咱有差不多200万的经费来改善教室、改善这些厕所。好、哦、啊，所以讲我们一切都完成。下一张哈，在咱的五月七日，咱4月16日召开说明会，5月7日来抽签。60个囡仔拢已经接有啊！哈，市长直接甲你感谢你请坐，感谢咱的教育局长哈，啊来完成地方这件代志，互阮遮的较艰苦这囡仔会当来咱这个托儿所就学哈，直接感谢。来，我们下一张哈。啊，这张就是咱桂林民生南街，因为过去。我听讲是3年来，咱若去地方咧开座谈会，里长拢一直建议，但是咱一再拢无去甲完成。所以地方找我的时阵，本少伫旧年度就叫公所拍公文，嘛伫咱今年咱的2月25，甲咱公所、咱的区长啊、里长、咱市府的官员。拢到现场去会勘，所以咱这是用录屏专案要来做。但是我要甲苏局长讲，因为咱的录屏专案伫过去，来，咱阁下一张，来，这凯旋路三段吼，来阁下一张 ，OK， 来回转来第二张吼，咱过去争取录屏专案，因为我听讲中央的公共工程委员会即马伊。过去一定的标准，秘书讲一定的是这几项项目，但是咱地方需要的项目已经超出啦，所以这已经从年头迄阵就计划设计，本来讲4月底要做，到5月底，到6月底，即爱过到7月底，所以讲公共工程委员会他们的标准应该要把面向要放大一点，因为我们现在地方的建设。但是一直来一直多元化，那么它局限在公共工程，局限这几个项目，就卡到咱已经要发包啊。结果伊讲，我们超出50%以上迄个设计的规划，所以这个案一直动。所以我要甲咱苏局长讲，这里面要反映给中央，吼，袂使讲啊，咱市政府已经。咱家己有偏只钱要来做，结果拢互因安尼，甲咱卡住，甲紧。你看，今年的录屏专案已经过了半年了，我们都还不能施工。吼、哦，这点我甲你建议。搁再来，咱进所做的，咱的凯旋路，咱的这个迄落啥嘞？凯旋路这段，我们只是做了局部。这是伫咱前台南县的时阵，咱来拓宽这条151/24米的，甲进几乎10几年来，淡薄仔弄有够歹。所以我伫遮建议咱苏局长，明年度的录屏专案，我们要继续无好的所在继续爱搁做过，因为这逝就是伫咱基密
到咱桂林跨两个区，仁德区、桂仁区，拢是工业区，车辆真多，所以路弄啊有够歹。所以明年度一定要再把后面没有做完的再并进去哈。这我甲书记长拜托哈，来下一张。来，迄、那个27号的道路拓宽啦哈，本身会记得讲伫合并。第一届第一次就在讲这个案子，因为这条路是前段来下一张，前段咱已经开14亿的经费来完成这个拓宽，到咱的德阳路，所以拄啊咱合并，好拄啊咱合并。那么直接嘛要感谢我们的赖市长，伫102年本身甲你建议，拜托咱偏立。咱的规划费，所以咱伫102年有偏列103年的规划费，我们103年规划完成了，我们赶在6月10号提报，我们赶在6月10号提报营建时，我们103年提报104、107，我们台南市总共提列的8条，咱这条排伫第五，那么到中央审的时阵。我们当初报价是7亿6千多万，在中央的时阵，伊讲这个案无法度审，是因为咱呢要过高速公路的涵洞，无敢过工局开会，要经过三爷公司到咱的接到文化路，嘛是同款，拢无去做这个开会，所以中央安尼讲，来再下一张，当初我就在103年的8月21号。找了黄昭顺立委，拜托伊甲我要营建署的彭副市长。8月26号，我们在台北黄昭顺立委办公室接见的彭副市长跟承办单位，伊卡讲，恁卡紧甲牛寮啊文化遗址开会，看要安那做；高速公路开会，看要安那做。所以伫当初邓矮。我定期回的时阵，我就拜托吴宗龙局长赶快去开这个会，然后我们就赶快开了，在103年9月25号全部开完，103年10月3号我们再送进营建时，然后我们这个案就齐全了。我就拜托104年的。把管区无用诶，我们用滚筒式的方式，这笔钱争取回来做，因为我们的奇美博物馆已经对外开放了，所以伫去年真欢喜，12月初四，咱营建署就开会，市长你非常清楚，是严副市长去开的会。那么隔天12月5号，我们的吴瑞安市长，咱营建署南港处吴瑞安市长。到现地来会勘，他加码给了我们多1亿。伊讲，我们这个高速公路的涵洞要做非常的特殊，上面还要那个行车的安全，还有土地的征收款，所以他加码给了我们1亿。来下一张，当初我们报了7亿6千多万，他给了我们8千多万。八亿六千多万。那么在这里来下一张，就是现在这个图。感谢，非常感谢哈，市长所有市府的团队的努力。所以讲，这些钱咱有啊。今年咱嘛有伫咱的仁德公所开2次的这个说明会，就是咱要甲地主征收土地。那么伫这我嘛要拜托咱的苏局长，因为。咱的开会过程，如果路头那是厝去听到的，我嘛拜托讲，我们想尽优惠的办法来补助，因为伊只敢那头啊几间厝，剩的后边，你有看到咱这全部的后面都是融入了，这个都没有争议哈。啊，所以这件代志会当来完成，直接我要
感谢咱的市长带领的团队，感谢咱的营建署、咱的同副市长吴瑞安处长，感谢我们的立委黄昭顺，大家共同努力来把这条路争取完成。吼，这是本身直接感谢市长，你过去还袂合并。因为过去我们就从中山路一直到义林路到德堂路，就是我讲的，咱开14亿啊，所以这是非开不可啊。所以讲非常感谢，来，咱搁下一张，咱这开过接过，就是咱27号街文华路，这伫过去都拢已经来完成啊吼。啊，过来吼，来到咱的奇美博物馆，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动线，啊，非常感谢，这也是地方的福气。啊，尤其咱的奇美会使讲牺牲奉献，那么奇美伫遮起这个博物馆，我想这条路要争取可能嘛有较困难，所以伫遮嘛感谢奇美。迄、那个柯总裁啊，因这两天的这个室外音乐会嘛办啊非常成功吼，来下一个阶段。好，市长，我想你若看到这条图，你就足清楚的，因为第一届第一次电机大会一直在讲我们高铁站区，来下一张，全部都是画的可爱。来，这个是86的溢流涵洞哈，这过去86的要做的时阵，伊就把涵洞留落来啊，就是伊知影未来咱的高铁站区一定爱开这条路。来下一张，好。咱即马为这条路出来，才开线路，就是接他拄仔我讲的路平，要阁空这条路吼。来下一张，好，这条就是要做路平的开线路。好，下一张，好，市长，讲到这条路，我嘛是足感谢你，因为我争取规划会，你嘛答应我，咱伫旧年104年度，咱得规划好啊。顶几回我咧讲，市长，今年度没有偏列预算，要安怎？你有甲我讲，若有规划，咱就会做吼，有规划咱就会做。啊，所以讲，咱即马即个蓝色这框框是高铁站区，这条红色出来就是咱即马要做。来下一张，就是这个地方，吼，这边是凯旋路起点高铁站区，开过来15米耶。好，下一张，来，我即马要搁讲诶。我们台南高铁站区104年整个年度价有差不多700万的人靠坐车，在今年105年度1月到3月，我们增加的 double 变成的14000人，1400 double 了600-700万，增加到1400万。来下一张。再来，我们的会展中心，我们在去年也偏列今年度的规划预算1900万，我们要完成这个多功能的会展中心，包括替代我们的那个巨蛋。所以说这块土地，咱家咱的南部分院会展中心，我们成了一直线。那么中央已经答应我们20亿了，我们的偏列预算1900万在做，等明年中央的钱给我们的，我们就开始来做的。这个基地有5.2公顷，它整个楼地板面有1200多平，它是没有梁架的。讲较紧的，就亲像咱这间艺术厅，规间拢是无条的。他未来要做会展中心摆摊位，要做大型的演唱会，把椅子全部挪进来，演完了撤开。如果我们的兰花展也可以，我们的多元化的会展中心，过去咱一直要招商，方局长你足用心，但是就是无法度行而来完成这个案子。那么现在中央已经买单了。我们在推动，哈，在这张，我就是讲，我们这里所有的高铁，包括我们的交通大学前面那条路，嘛在台南关的时阵，咱把这块土地给交通大学
起合伙的时阵，咱前面就规划了一条路，拄啊开到咱的桂林义武区线就没了。合并以后，这个路也没有再开，这条路开过就是要通到咱关庙的五家。那么家拢无开，我们下一张。哦，来，那不是回过来，回过来好。遐拢无开，包括咱小英要选总统的证件的时阵，有讲我们要做一个绿能的专业区。绿能的专业区就是在我们高铁站区300公顷的外面，台糖的土地。那么市长，我也延续公告后面的会展中心的推动，我们有经费了，我们的绿能专区总统也答应了。回到前面，那么在前面，在前面，好，在好。那么这条路是不是非常必须要开的路段？然后还有今年的2026，我们86的桥梁都裂开了，整个高铁站区全部的交通打乱。咱家哪开拐，都阿伫高铁诶，咱唔免阁总处理，直接过来已经塞到我们的凯旋路了。我讲过，地方整个这么大的未来的规划发展空间这么大，市长。你给我答复一下，你有讲有规划就会做，那么这条路咱多久会当编的预算？这个原则无改变啦，还是因为咱有规划，就表示讲啊要做这条路道路嘛。还是哦啊，即摆咱看中央会当给咱机关上面听到，啊看咱的财政的状况，我们再来找一个适当的时机来开辟。谢谢，一定要很快哦，市长。因为我头拄啊讲过，绿能专区，我们的会展中心，还有南部分院，这都是既成的事实。那么这个路没有开是不行的，吼！直接我甲你拜托，在你的任期内底，赶紧编列预算来开这一条路。咱若是无钱，我们就先明年度一半嘛好，三分之嘛好，会当全部是上好。我们明年度一定要开始的，今年度拜托，今年度编的预算，今年都编的预算有问题不？这个我们要看看，咱其他议员有哪有提供要开辟道路的要求吗？是。啊，地方的需求，我们会整体来评估。好。啊，这条道路因为爱较侪钱，所以我也会去中央再找找看有没有经费给我们帮助。一个市长。当初我们预估是2亿多，对。那么整体规划起来，下一张。我们变成要3亿多了，他做得很切实的，变3亿多。那么我讲这条路非开不可的是，周边整个环境未来的开发都起来了，这个一定要开。我直接给拜托。因为咱等于一年开辟新的道路嘛，差不多3亿到5亿啊。啊，所以这个是非常不一样。我一直在讲强调，所以我讲吼，来中央吼，找看有钱无啦？好，好，看给咱帮忙。啊，无你讲今年一年台南市政府开辟新的道路，拢袂使讲拢甲囥个一条。伊个市长，中央若找无钱，有一个办法啦。市局长，咱今嘛一单有22亿，伊个市长请坐，22亿的燃料费，中央给咱的哦。再要讲哦，这是专款专用哦，伊袂当甲我摕去黑白塔哦。张处长，你那天的那个工作报告，你有讲哦，22亿是专款专用，这个钱就是会当摕来建设、开辟咱的新的道路。我在这里也重申一下哈，水局长爱记的哈，今年度想尽办法偏内明年度的预算，偏偌济算偌济，直接嘛拜托咱的市长。好，水局长，你请坐哈。那个迪家哈，先感谢我们的李秘书长，在你当局长的时候，非常的用心来改变我们整个新丰区的水患。啊，现在已经接了彭局长嘛，哈，啊，所以我感谢你，真正是伫台北，和咱赖市长请你来甲阮过去台南关。台南市的水患改善真多，这点我给你肯定哈。这个地方都是以前
台南县的时候，每次遇水则淹，遇水则淹，遇水则花就好，但是遇水则淹的就差没了对啦吼。我从政22年了啦，就是为了这水患非常的痛苦吼。来下一张，这则来再下一张，文选抽水站。第三年公司整个沿岸就是文选抽水站最后一则落南，最后一则。我要讲的讲，伫当初李秘书长，我们也一起，我们也一起到维新里业拜访吴董事长，请他先把他的地呢挪出来，先同意我们来规划，然后后面办理征收的。所以维新的党诶嘛，就乐意甲咱帮忙这件代志，所以当初就先同意来规划，然后再征收，好，然后再征收。你也是非常的用心，团队非常努力。所以这则我们当初我们差不多有估到7000多万，但是我们的得标5500左右。那么拢好啊，在我们去年的感觉是讲，是不是伫咱的5月底完工？但是咱有得咧着，不要紧，已经完成，6月底要来完成。来下一张，好，完成以后过来。这就是这条大甲排水，这条三爷公司以前都是用临时抽水站把遐的水抽过来，水闸门关起来，不然会外面的外水搁再灌到里面，足严重。所以咱水闸门煞起来，即马咱已经用安尼。啊，所以迄一天我去的时阵，拄啊好咧大甲排水在清理，因为雨季来临了。来下一张，好、哦、来。这条咱这怪兽伫遮，这条就是防汛道路。这只吊车的后边就是咱的抽水站。防汛道路外拐就是这个桥，大甲排水加这个桥。这个桥的路面有这么宽，这边我翕无到，路面已经这么宽了，这个桥才这么小，又烂又破，整个钢筋都外面裸露。局长。在合并了后，我也一直这个桥要改建。前面那一张，前面那一张，好，这是大甲排水过来的是桥。来，没有，我为什么要说这个地方呢？这个桥要盖，上面市长上面这点哦，三爷公司上面的是港大甲排水汇流点。这条溪是往北流去哩，三爷公司往北流下去，这条直直哩冲来，都啊直直。结果咱三爷公司水若满，伊就直接讲较紧嘞，我水就直直去啊，我无可能阁越过去走我的三爷金溪啊，我就偷偷来走咱的大甲溪啊。所以他住迄座桥，就是拢淹嘛，吼。所以讲，我就一直拜托好，下一张，这个桥。好，这个桥，咱来赶紧来盖。尤其这个一个重点，就是过去咱八六的在做平面测车道的时阵，咱拄到三爷经客，李秘书长，你请坐。拄到三爷经客的时阵，佫无甲变道切过，只拄爱卫星的歪歪歪歪歪，黄线道路歪到三爷经客这边的桥，还接到黄线道路，所以这车辆非常的多。我在这拜托李局长，还有现在彭局长，这个要想尽办法来做，因为真的是太窄了。我简单做一个说明了。好，你简单。目前就是讲吼，因为迄个三爷溪吼，拄好伫迄个86台线迄个交流道遐有一个大转弯。对。啊，所以直直的，就是为迄个大甲排水安尼出来。所以这个问题吼，我嘛甲中央这边反映，所以进水利署已经有拨经费，咱进咧做规划检讨，就是讲希望讲三爷溪下游这节要安怎来改善，可能吼、大甲排水参顶管的桥梁，敢是迄搭规个爱拓宽，吼、有替代一部分三爷溪主流下游这個排洪的功能，所以这个部分咱拄啊好咧检讨。好，咱检讨出来，甲中央这边啊修正规个三爷溪的地理的计划，过来争取经费。好，谢谢彭局长，请坐。你虽然做负责，但是你拢做用心，所以你在局长的位上，你
都清楚的答复我了。来，讲到这，来回等下他都爱听。三联公司这边没有，大家跑对。我跟你讲，我们叶科长已经到公所开这个说明会了。那天我有哪有去？就是伫咱六月一号下午一点半，咱有伫公所开这个会。就是我们中央未来要把我们的三爷公司拓宽到60米，但是呢，三爷公司绕了很远，如果利用大甲排水来替代三爷公司，我们总共缩短了1420公尺。他就这样，我讲诶，水拢甲阮偷走来大甲排水，排出的二人溪啊，他很近，但是这个计划。要非常的努力，因为现在的大甲排水两边拢是黄姓道路，拢是人在行。未来这个如果要拓宽到60米的话，必须整个宜温都要征收土地，所以这个案也是很难哦。我知道，但是也是很难。但是我们去加油，准备讲。你三爷公司一个压客乌白楼，乌白楼捞我洗一年。我们如果要整顿的话，我们会花很多的钱。这个我们要去努力。但是下一张，这个桥，李秘书长，这个桥一定要处理，因为桥墩嘛裸露啊，水来就是直接安尼过来。你若无改，赶紧改建好宽，水它卡住了。卡住了，所以我搁伫遮拜托。你迄阵有咧讲有咧慈善的造桥的一个花嘛吼，要接嘛吼，我拜托吼，你搁搞我努力加油一下哈。你要答复、這個、这个部分，我们再来跟相关单位接洽。确实，这个桥是老旧，那那个86的侧车道的很多机车骑士都会走这边接台一线。对，那我们会跟相关单位大家再来努力看。好，谢谢你，请坐。这一张，好好，那就，那市长那一天522，我的记忆是522凌晨，我们的行政院长有到我们三爷公司来视察，我们那天也做了简报嘛，哈，啊，我们最大的重点就是万代桥的改建还要余裕，他也有答应了。以前咱的规划是高清，但是咱今嘛规划差不多余裕。他也答应了，所以这个部分我拜托我们跟水利局单位啊、李秘书长，我们共同来争取这个万代桥的改建哈。咱有看到的这，这对当初咱的李局长，他在当局长的时候，把整个南宁的高流的下面万代桥那么大的桥墩，把它缩小了，让这个三爷公司的水。有地方可以串过去才改建的，好，才改建的。那么最后我们要做的就是万代桥的改建，我们有42米长的长度，我们是用跨过去的钢梁跨过去，桥下三爷公司下面是裸空的，让那个太乙工业区那个大湾那个排水全部可以非常顺畅的排出我们的。二人溪到大海，三流公司就一直这样出去了。所以市长，这个很重要，拜托，加油。好，那个导游员，我先跟你说多谢啦，感谢你对治水的支持。咱先来讲这个三爷溪的整治。哦，你看刚才你讲万代桥，那种古年老毛病嘛，但是咱在咱管制合并了后，我们把桥墩缩小，给它浚升。啊，那不吼。在近两天的这个落雨，三爷溪的水位不会只有7.1米跟7.3米。昨天祭坛桥也淹了。昨天7.3米啊。哎，对。昨日7.1米。是。但即使是7.1米啊，已经高过原来的堤防高度，大概是6.3米左右。是。所以换一句话讲，咱也无治水。昨日甲昨天。工业区都淹到街市，没错。好，市长、哦、啊，这个我们会持续下去。好，谢谢市长，您请坐哈。
我讲过，我们花了十几亿了，我们花了十几亿在注我们三爷公司的水饭哈，啊，也非常感谢市长跟李秘书长哈，所有团队。好，我们下一张，下一张港尾沟溪的。好，咱看到这张，那这张上次我嘛讲过啊，整个八八水灾的水位就是这么的高哈。好，下一张。来，这就是我们堕虎渣工程以后，整个港尾沟溪下面固船工的加高的那个巩固，它的河体不要垮下来。来，再下一张。好，这个就是今年完成的，完工以后下面这样都有一些石块哈。好，再来。好，这是上游，这是上游港尾沟溪的上游。这是八八水灾的水。好，下一张。好，这就是水体的时阵啊，水体就是安尼。好，再下一张。好，就看这一张哈，这就是昨昏6月13号落大雨，这是港尾沟溪完成的地方。市长，这个水这么多，李秘书长，这个水都这么多了。好，再下一张。好，这个是没有做的上游。这都是昨昏的情形，已经都准备完，这就是掩埋场。来，再下一张。好，我们在上游去年土地都征收完了，就是蓝色这个点到这边，就是我们去年征收要做的。但是我不知道咱什么时候才能发包而走。再来红色这一点也是今年开始争取未来要做的，他是说到107年要把它完成。现在我们正在港尾沟溪的上游做了这两段的工程。那么来回到下一张，回到下一前一张，前一张，对不起，局长，像昨天这个情形，都阿和做何文，抵前年。去年、前年算前年，我甲李局长拜托，咱遮偌久做会得唔知，但是每次都溃体了。拄啊，李局长有去做遐个沙包啦，局长足感谢的啦。拄啊做遐个沙包，昨天把这个沙包把这个水挡住了，不然昨天又溃体了，哦，又溃体了。那么我现在说关心美工好。我们现在什么时候要发包做已征收这这一节？我简单做一个报告了哈。好，你家在长届总控，就是讲咱的分红到完成啊。嗯。无，那是无完成，那像咱去较下游的保安工业区，可能嘛是阴家就凄惨的。是。啊，所以这个部分哦，阮在那個分洪道要做的時候，就跟中央一直建議說，你頂管這要做會做，好，做會做，但是因為那個一期一期它的經費，經費有限，對，啊，所以剛才那個已經用地徵收好的，差不多有1600米，局長，你簡單就說什麼時候基本设计，基本设计已经完成，已经报去水利署。啊，阮23号阁会去甲署长遮拜托，希望讲遐赶紧来确定，确定了后，咱四社就会当开始发包啊。好，发包是我们还是六合集？我们发包。OK， 阮来发包，进度较会当来掌握啦。好，所以这部分阮会赶紧。好，安尼嘛吼，好，那尽快啦吼。啊，无这无意中安尼汹涌就遮大。市长要去日本那个地震去慰问的时候，还发新闻稿，说雨季来了，叫我们所有团队要注意，大家要非常的用心准备就绪，伊较放心处理，吼，啊，拄啊好你无伫个小夸，吼，但是就是咱太子路遐有淹积一寡水，啊嘛不要紧啊，吼，啊了你就倒来啊，啊结果昨昏去就遮尼大，吼，昨昏阁遮尼大，吼，啊所以讲总归一句，我的深深的感受到，在沿台南线的时候，真正是有水错咧，但是这几年来，我们也花了太多经费了，也整个三爷公司还有港尾沟，我们都有把它整治。
但是还没完全好，还要继续的努力加油。好、哦，感谢市长。导演哈，那个港尾沟溪上游的部分，我们会来加油了。好。哦啊、第二个我也利用这个机会感谢中央一下、嗯、因为这不是单纯我们台南市政府本身去做、嗯、也是中央给我们帮忙、嗯啊、所以我们也利用这个机会给中央帮说到下，尤其是港尾沟溪这个分洪道、哦、我们要给他一个公道，它不是豆腐渣工程、啊嗯哦、六合局做的这个不是豆腐渣工程，说起来是他没了解地方的土质、啊、没有错，那个设计的没健全、啊、设计不当，但不是偷工减料。对啦，对啦，哦、啊，所以咱即摆爱好水利署，伊甲咱帮忙，咱来个说多些啦。伊个开业外，还个修复起来。无啦，啊，但是因为唔是因偷工减料，即咱嘛爱好因公道。对啦，对啦。那、哦、另外呢，我出国进前，我嘛惊讲即波的西南气流对台南市造成淹水，哈、哦，所以我出国进前有去应变中心开会，确实掌握到中央气象局啊，甲南部。咱成大灾防中心报告，李局长，24小时的雨量哈、哦，大概是100到200而已，认为哈、哦、不至于啊造成重大的灾害，那我才出国去调查哈，咱都完怎样？好，谢谢，一个市长，请坐，来下一张哈、哦。好，哇，这得咱陈局长的工课啊了，陈局长，我今麦今仔秀一张出来哈、哦，你阿妈一张行政院。所准的公文，行政院所准的公文，这算打出六个小的啦。5月31号才准的哈，5月31号，为着甲八六的甲公路总局借这块土地，拄我办两档，办两档，要予阮双轮里的里面集会场所。你敢知影活动中心一个庙要去拆起了后，带我去。租一间迄落咱的人家厝啦，一间遮细间啊，挂一个上伦理的场所俱乐部。我逐摆看到迄块摆遐，我拢足艰苦，因为那无所在。是，唔是无所在啦？吼，议员。无啦，你先听我讲好啦。你要说下一段，迄唔免阁讲啊。我要讲的，就是讲，本色为着遮的长辈，一直努力到现在，公文都收到了无偿拨用的公文。那么阁落来。就是拜托你，拜托市长，甲阮找一寡经费来咱八六的桥卡，甲阮的边啊围围起来，面顶嘛唔免围，就旁边围围嘛，上面因有讲嘛吼，因爱看到上面的桥梁嘛，所以这个钱无偌济。市长，拜托，这个老伙仔真正无当去，因为阮的活动中心拆起新庙，人起庙。吼、哦，迄是庙地。不，这部分是不是？我简单甲议员说明一下啦，吼，因为上轮力、啊，你就甲我说明讲好，我来想办法找钱就好啊。咱登记两单话来，其实啊、我甲杜议员拢已经真努力这件代志。是啦，谢谢啦，我那感谢你。啊，但是我想我嘛是爱借这个机会说明和较清楚一下，讲上轮力其实原底是两个活动中心，一个是我一庙。哦，拆掉庙，所以上轮里不是讲进步活动中心啦，吼。啊，原对一庙的迄个活动中心的这个关怀据点，即卖嘛，就咱的上轮里诶，这个活动中心内底已经关怀据点嘛，是进来。好啦，局长，我的时间有限啦，哦、你讲安尼我听有啊啦。我讲啊，迄个细庄的，细庄的，就是我徛遐啦，交情卡啦，迄、那个活动中心有够小啦，这是交情卡才会中辈啦哈。过来啦哈、哦，我即马甲你讲这条公文的重点，无两当，人卡准服员，我拜托你找一寡经费来甲伊维维起来，予遐个中辈使用，遐、那个中辈就讲。原来拆起遮哩遮，即马有诶伫遮，你要见逐工骑脚踏车骑遮远来到我诶服务处，所以我来拜托。无啦，你好啊，你点点，我嘛伫遮甲市长拜托，因为边仔遐微微诶，我有叫公所设计较实诶，会用一道好，吼、哦，毋免讲得安怎，我们没有钱，我知道啊，吼、哦，我嘛无要要求足侪啊。就是边啊，甲围围起来，互因内底会当放遐桌啊、椅啊，有一块场所，互因伫遐活动。吼、哦，这点我甲你拜托，嘛拜托市长。好啊，你遐坐，市长，你甲我答复较紧啊，找一寡钱，甲这个借来八六这个所在86个桥下，找一寡钱来甲四边围围的，互因遐长辈来遐做一个聚会场所啦。迄钱无偌济啦。
我请民政局研究了，因为、喔、其实我无啥赞成伫迄个啥高速公路，还是迄个高架桥。是啊，阮都无所在，无法度啊，这是无奈何的啊，无要搁起一座新的，爱搁找土地呢。好啦，好啦，即迄个市长伊讲伊要去到甘里去迄个研究办法啦啦，安尼就好啊，你迄个钱想办法找出来就对啊啦。来下一张，哎、欸，没有下一张了哈，来用讲的哈。还有十分钟啦哈，来，即马这就卡到咱知影的代志啊。张局长，我看你像诶安尼，无啥人找你讲话，你无聊无聊。我请问一下啦，伫过去台南县、台南市还未合并进行啦哈，我们的税务局，我感觉对着咱百姓做照顾，也未讲安尼刁刁我外人啊恐怖。但是咧，伫这边。我们的税务局长退休了，要合并来财政处。啊，你即马说讲安那，要把咱的税房屋税提高，吼、哦？好，你先听我讲完。我即马要甲你讲，这个案连检讨，我想也唔免检讨啊，先停下来。我要讲诶，市长，我们去年。我们的登革热那么严重，今年打咩过年的一个大地震，2006的大地震，然后我们的寒害，过年一个人饲鱼啊，就讲我杀目鱼啊，我的虾啊，我的啥，我的回条，拢会当咩？结果寒害全部死掉，大家农民有够惨的，包括咱的农产品的水果。全部，你看像阮桂林来讲是湿气，湿气烂豆，规丛打去，伊嘛袂生啊。新材啊爱三年，遮尼苦，即马咧报迄个啥呢？一寡迄个农作物的即个申报补助，栽荔枝的爱甲要死，讲荔枝无伫咱补助的项目内底，山也有，市长。我在第四台也看到你到疫情去看我们的芒果，整个都脱掉落了，因为回来都要拄到咱的风雨啊，伊无法度结籽啊，吼。那么整个台南市农民已经这么苦了，我们现在还要来讲说要调整我们的税吗？你看啦，咱的房屋税啦，啊，像今麦讲的讲调迄落1.2%啦。啊，大家唔得惨死啊！所以我现在重申，直接嘛，甲局长，我唔知影你的 idea 是安怎来啦。今仔日如果我们没有钱，我们要想办法，不是整个那个涨那个涨，涨到百姓叫苦连天，还有包括我们的交通局的拖掉，你唔知影过去的新丰区将来是无拖掉的哦。为着这边人力加入工区，你敢知影？阮是偌痛苦。因安尼讲，我一张车要去阮后壁厝，诶，即个迄落啥呢？邮局啦，去嘛去台电的啦，看到隔壁台东电器还袂开啦，好想讲啊，若停路边，等下封掉啦，聊聊啊，愈聊聊愈去到顶啊卡顶，结果去台电的出来，写伫下底妨碍行人。吊照，吊照的时阵，高爸去买领车，惨嘛，规个证件拢伫拖吊车内底，阁无法度领，阁拜托台南一个熟识讲较紧的，拜托你摕你的证件来还领这只车。你看迄乌龙偌忝，现在大家真的是民怨四起啊！所以你讲要调降，要迄落调涨房屋税啊，这个不要再考虑了啦，这点考虑嘛免考虑，尤其。咱的资料是十几个委员呢，我们市长是当然委员呢，副市长委员，所有局处的委员呢，还有两名议员是委员呢。我唔知影这两个议员的委员是甚么人，本身也唔知。我希望恁这个案唔好搁再检讨落去啊。完一完，如果真的几年以后。要课税要增加的时候，我们也不要去用追溯的。那有即马讲，哎、欸，你十当前去的，二十当前去的，你爱为迄阵来缴，
无可能安尼做的啦。咱台南市民都唔哈细汉，搁蒋世宏骂，哈无台无一条合并，合并了变了这个情形，大项歹，哈建设的路歹的，经费则歹套，真正都无钱。我讲的，唔是市政府唔来做，是真正我们合并是最烂的直辖市，钱都无啊。人讲的无本。无本就做无代志啦，本事本事啦，无本就无事啦。像市长他都要甲他答复的，高花山路这一条路三亿多，伊嘛反正无钱，伊讲要中央讨啊。所以现在都这么苦了，那个案子不要再检讨了啦。哦，我想唔是本色的意思，一定是全部伫议事厅议员当然的意思，包括着咱的180几万的市民。拢无希望，我们变了直辖市，今年度要来办这个事情。啊，你有要甲我解释啥？甲多议员报告啦，哈。足侪关系是103年就伫咧。歹势，103年，他们没有。你讲到这个，我跟你讲。我讲嘛，即、這个咱今年征收的标准啦，是民国73年，近105年啊呢。局长，你头拄啊讲的，遐侪遐侪建设，咱征收两次价呢？咱敢会使用73年的一公告地价来征收？局长，我跟你讲哦，我都讲过。啊，哥，这个好。那你不要讲话，我跟你讲。你问我，你讲要怎样？我讲啊。你答复那个我。啊、哦。我听你的。这样是我个人要提价啦。我讲，监察院、审计处、啊个财政部。拢一再要求地方政府一定爱调整。局长，你不要讲话了，我时间剩下3分钟，我跟你讲，别个管区又调，比如他是从去年他调了，调的零点多，假设这样，他是从去年开始，你们现在的规划是要追溯到以前，这是不合理的。别个县市他的调涨才0点多，而且是从去年新建的新发执照的，他才课税嘞，这样合理呀、啊？但是你们的规划是要追溯到以前，比如10年、15年，那是不合理的啦。还有你要1.2倍，局长，我们台南市散是散，咱袂使为咱180几万的市民。辛苦点去抢钱呐，安尼你敢听有？你讲的1.2倍哈，我讲这数字不知从何而来了，好。好，那如果说不是1.2倍，好 ，OK。那么现在我在这里非常能够心肠一重，给你建议，把所有的单位，包括我们的赖市长建议，我想这场案件。如果要涨的话，要经过非常慎重的考虑，甚至也要在大会大家商讨以后才做决定。合理的我们去做，不要你们已经全部 OK 做完了，这个案子送过来议会让我们审，不行这样。安尼，我拢是背书的。等下去有市民讲，啊，拢恁议会通过。歹势，阮议会是徛伫市民的角度上，阮绝对袂去讲，哎，甲恁的迄落房屋税起到偌悬偌悬，还要追溯几年。这个是我今天在这里语重心长的跟张局长你答复。局长，你要讲。对，我简单说明一下，我今日市民误会啦，吼。第一点，就是讲，唔是台南市60-70万户，伊的房屋税拢会提悬80%几。拢无提悬，拢无调整，这第一点。第二呢，就是讲，明年开始，无任何一户，伊的房屋税会增加1.2倍，没有这个情况。啊，它会增加啊？不是1.2倍，但是稍微会增加。你即马要甲我讲是安尼啊？没有错啊，因为迄是安尼，就是咱已经决定了啊。不啦，我是讲，因为迄是财政部要求，监察院也纠正我们台南市政府。好，南台南市政府已经比其他的直辖市晚2年调整了。我唔是无考虑咱市民的。市长好，你即马讲啊，你的意思我听。好，来，我们会调整，但是不会调到1.2倍。没有任何一户。好 ，OK。明年的税金
房屋税会增加1.2倍。那我希望你们要调这个，也不要追溯到从前，就是如果你们是要从明年起106年、欸，我希望我们这个案子的检讨不是十几位。分钟，不是十几位委员就来决定了，先把这个草案先到我们台南市议会，让大家同仁来研拟。哎，这个有理吗？合理吗？我想这样比较恰当，然后再做最后的决定，再送过来通过。这是我的要求。台湾，哎吼，唔是叫追溯啦。追溯概念不是这个意思，追溯概念就是说你91年的税金，哈，咱今每年要扣的时阵，把91年的税金嘛，加加落，92年也加加落，93年，这个才叫追溯，这不是追溯了。对啊。啊，咱是咱的范围哈，就是讲调整的范围，我们会根据财政部的要求。啊，第二个呢，咱的调整呢，一定是根据法定程序，啊，法定程序要求。台南市政府怎么做，我们就根据法定程序来进行。安尼，我就是直接特别甲市长还有张局长，你们调这个案的时阵，先草案和议会，大家做一个议员同仁商量了，感觉。好，那个谢谢杜树营议员哈，今天的市政总咨询，那我们休息到11:30再继续市政总咨询。